坏了，全散了。秦老的寿宴马上开席了，这可是主菜啊！前厅已经在催了，怎么办？你们金鼎就是这么办寿宴的？这就是你们吹上天的招牌蟹粉狮子头？管家，您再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马上补救。补救？外面坐着半个海城商会的人，秦老气势大受，你们拿什么补救？怎么回事？周总，今天这桌宴要是砸了，金鼎以后也别想接秦家的生意。你不是说没问题吗？周总，这道菜以前都是周老爷子把关，我还有20分钟上菜，周总你自己看着办。周老，出事了，周总让您过去。肉泥打过了，蟹粉下早了，我也急了。周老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20分钟根本来不及重做。谁说来不及？锅倒了，重新来。二叔，你可别逞能，外面都是贵客。保住金鼎就闭嘴。明远刀，取后腿3肥7瘦。小李调清汤，蟹粉重新温，不许大火。砂锅洗净，换文火。还站着等客人退席吗？这肉泥不用机器打，机器打出来的是泥，手打出来的才有筋骨。老爷子，菜来了。这道菜是谁做的？秦老，这是我们金鼎团队共同。我问，掌勺的人是谁？好像是一位姓周的老先生。姓周？你是周怀山周师傅？秦老，20多年没见，您还记得我？真是你！当年国宾馆那道文思豆腐，我到现在都忘不了。周怀山，周师傅，今天这杯茶我敬你。这道蟹粉狮子头救了我的寿宴，也救了金鼎的脸面。厨子做菜，本分而已。以后秦家的家宴只认金鼎，也只认周师傅掌勺。程姐，你二叔再这么出风头，客人认的可就不是金鼎了。一个退休老头而已。金鼎姓周，但不是他周怀山的周。秦老，您满意就好。今天这桌宴啊，是我们金鼎整个团队共同努力的结果。团队当然重要，可掌勺的人更重要。原来金鼎还藏着这么一位国宴大师，难怪最近金鼎的菜突然上了一个档次。以后订一席得问清楚是不是周师傅掌。周师傅，当年我在京城吃过您做的文思豆腐，豆腐丝细得能穿针，那味道我20多年没忘。那时候年轻，手还稳，现在也稳。今天这道菜火候比当年更老道。周总，你有这样的大师坐镇，是金鼎的福气，可得好好珍惜呀。那是当然，二叔是自己家人，我肯定亏待不了。下个月我老友顾会长母亲80大寿，我会推荐他来金鼎，不过有一个条件。秦老您说，必须周师傅亲自掌勺。周老，刚才那锅要是换了我，肯定救不回来。周老，您那一手手打肉泥太绝了。秦老都说了，以后只认您掌勺。别捧我，菜还没上完，先把手里的活做好。周老，您放心，以后您怎么说，我们怎么做。怎么？现在后厨是听我这个老板的，还是听我二叔的？怎么？现在后厨是听我这个老板的，还是听我二叔的？周总，我们不是这个意思。程杰，后厨讲规矩，谁能保证菜品，大家自然听谁的。二叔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不懂菜，所以后厨不用听我的？我没这么说。那就好，别忘了，金鼎是我开的。二叔，刚才在大厅，你是不是太出风头了？秦老问话，我总不能不答。你可以少说2句，客人是冲金鼎来的，不是冲你来的。程杰，客人冲什么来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菜不能砸。二叔了，我知道你有手艺，可酒楼要不是我开着，你这手艺往哪儿使？你当初求我来的时候，不是这么说的。当初是当初，现在酒楼起来了，就得讲规矩。以后客人面前少提什么国宾馆，少提什么国宴大厨。我从没主动提过。那最好。你看看，这些人懂什么？没有我投资装修，哪来的金鼎？问题是现在大家都觉得金鼎靠的是你二叔，
难道不是我把客户谈回来的？客户是你谈的，可要是菜做不好，人家还会来第二次吗？我的意思是，你得让后厨和客人明白，金鼎真正说了算的人是你，不能让一个老头抢了你的风头。他今天能让秦老只认他掌勺，明天就能让客户只认他这个人，到时候金鼎到底是你的还是他的？周老，您还不走啊？明天有2桌家宴，老汤不能断。也就您这么认真，说实话，金鼎能有今天，真好。别这么说，酒楼是大家一起撑的。唉，可老板好像不这么想。看见了吗？现在后厨的人眼里只有你二叔。一个退休老头，给他口饭吃，他还真把自己当金鼎的招牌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年底不是要分红吗？我倒要看看他敢不敢跟我要钱。文火养汤，火苗压到这个高度。听说今年金鼎赚了3000万，可不是嘛？去年这个时候咱们工资都快发不出来了。要不是周老爷子来了，金鼎早关门了。上班时间少闲聊，火候一过，汤就废了。周老，大家是替您高兴呢。当初周总不是答应您年底分30%利润吗？3000万利润，3成就是900万啊！周老辛苦一年，拿这些也是应该的。没有您，哪来的这些高端宴席？钱不钱的，先把菜做好。周老，周总让您去办公室一趟，说发分红。二叔，您不帮我，我这辈子就完了。您来帮我，我每月给您5000，年底利润3成归您。二叔来了，坐。后厨还忙，有话就说吧。这是你今年的分红。程姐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分红啊，1万块，不少了吧？当初你说利润分我3成。二叔，你还真当真了？你什么意思？二叔，您一个退休老人，一年额外拿1万奖金，已经很体面了。外面多少老人想找份工作都找不到呢。我这一年凌晨吊汤，金鼎那些高端宴席，哪一桌不是我盯下来的？二叔，你别说的好像金鼎全靠你一个人似的。酒楼是我的，客户是我谈的，装修是我投的，员工是我养的。没有我稳定后厨，你谈来的客户能留住吗？你不就是炒几个菜吗？真以为自己是金鼎的主人了？姐，我是你二叔，我不要你多给，但答应过的事儿得认。二叔，说话要讲证据，有合同吗？有录音吗？有白纸黑字吗？现在做生意都讲规矩，空口白话可不能算数。当初你跪在我家门口求我，我念你是亲侄子，没让你写合同。那是你自己不懂规矩，怪谁？是我不懂规矩。对了，还有个事儿，上个月你请假接孙女，按公司规定扣2000，所以实际分红8000。8000，周老一年就分8000，这也太欺负人了吧！接孙女这事儿，你当初答应过。公司不是你家，上班请假就得扣钱。二叔，规矩就是规矩，您年纪大，更应该懂事。程杰，金鼎今年赚了3000万，你就用8000块打发我。周怀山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金鼎今年赚了3000万，你就用8000块打发我。周怀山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你一个退休老头，我给你5000一个月，让你有份工作已经够照顾你了，你还想要3成利润，你怎么不去抢？我帮你是因为你叫我一声二叔。那我还得感谢你认清楚，没有我，你现在就是个在家带孩子的退休老头。一把年纪了还这么贪心，传出去不好听。嫌少？从今天起，我不干了。不干了。二叔，你想清楚，你儿子刚失业，家里还有孩子读书，离开金鼎，你拿什么养家？我做了一辈子菜，从没靠谁赏饭吃。好啊，你走，出了这个门，再想回来就得跪着求我。程杰，你记住，我能救活金鼎，也能看着他垮。站住！二叔，你别拿辞职吓唬我。你儿子刚失业，家里2个孩子要花钱，你离开金鼎，靠什么活？程杰，你这是关心我，还是威胁我？我是在提醒你认清现实。你都快70了，外面哪个酒楼敢要你？二叔，别一时补气。金鼎愿意给你开5000一个月，已经是看在亲戚的面子上了。这样吧，今天这事儿我不跟你计较，你现在把工作牌带回去，晚上还有2桌宴席要盯。当初你跪在我家门口的时候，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金鼎快倒闭了，你说没有我这辈子就完了，你还说我是你亲二叔，你绝不会亏待我。过去的事还提他干什么？因为我就是信了这些话才来帮你。这一年金鼎后厨的火没断过，你接多碗的宴，我就吊多碗的汤；你临时加多少桌，我就撑多少桌。你赚了钱，开始嫌我碍眼了。二叔，你别把自己说的那么重要，金鼎没你照样开。好，那就开给我看。
走，他撑不了3天。万一他真不回来呢？不可能。让主厨顶上，没有周怀成，金鼎还能塌了。那晚上2桌宴怎么办？主厨，这汤不对呀。我知道不对，以前这道菜都是周老最后调味，他说汤清不清，火候只差半口气。别老提周老，我也是主厨。这什么味儿？汤浑的像刷锅水。上次来吃不是这个水准啊。可能今天后厨稍微有点忙。忙就能糊弄客人。这道葫芦鸭里面还是凉的，叫你们老板出来！这道葫芦鸭里面还是凉的，叫你们老板出来！又怎么了？周总，2桌客人都在投诉，说菜品和以前完全不一样，要退单。让后厨重做。主厨说做不出来周老那个味儿。废物，全是废物！你去哪儿？去后厨。不行，现在不能去找他。我一去，他还真以为金鼎离不开他。明远，今天没上班，公司裁员，整个部门都没了。你那边不是今天发分红吗？程姐给了多少？给了8000，我没要。8000，他不是说给您利润30%吗？他说没有合同，没有录音，不算数。他怎么能这么欺负人？你可是他亲二叔啊！我找他去。爸，不用，人心坏了，吵不回来。既然我能救活他的酒楼，为什么不能救活自己的？老周，你想开酒楼？不是想，是该开了。老周，有家100年老字号快撑不住了，老板正找人接手，你敢不敢去看看？地址发我，明天就去。爸，这地方看着比咱想的还差。孩子没死，只是燥冷了。你们是来看店的？听说御膳楼要转让，不是我要转，是撑不住了。房租欠3个月，厨师走了2个，招牌菜也没人会做，撑了太久了。进去看看。你爷爷是沈玉堂，您认识我爷爷？当年北方宫廷菜，南方淮扬宴，沈玉堂是一绝。这是我爷爷留下的菜，雪衣冻山。我找过很多师傅，都做不出原来的味道。您要是真有本事，就试试这道菜。沈老板，我们是来看合作的，不是来考试的。御膳楼已经输不起了，我不能再信错人。这方子不全，您说什么？少了挂霜，也少了回温。照这个做，外皮会塌，豆沙会腻。您到底是谁？借你灶用一用，菜做好了再说我是谁。爸，您真会这道菜。你爷爷年轻时最爱吃这个。爸，真的不是菜，是火候，油温高了，外皮焦；低了，血衣塌。您真能做出我爷爷那个味道？你爷爷当年说过，雪衣道山不是甜点，是手艺人的脸面。稳住。尝尝，是不是你爷爷的味道？就是这个味儿。谁让你们把这种菜端出去的？周总，这道八宝葫芦鸭以前最后火候都是周老把关，我们只知道流程，不知道关键。废物！他一个老头会的，你们不会。周总，客人要求退单，还要赔偿30万。30万？他们怎么不去抢？商会秘书还说，以后合作要重新考虑。要不你给二叔打个电话？不打，我就不信没他周淮山金鼎还能垮了。一群废物，一桌菜都做不好。程杰，今晚只是第一次，后面还有顾家寿宴、外企接待，要是都出问题……闭嘴！周总，今晚的赔偿尽快处理。另外，顾会长母亲的寿宴，我们可能要换地方。换地方？你们想换去哪儿？听说周师傅去了御膳楼。
周师傅，刚才是我失礼了，御膳楼，求您救一救。御膳楼不是没人救，是你们自己先把招牌丢了。老字号靠这个吊汤，没办法，客人少，师傅走了，真汤耗不起。汤都敢糊弄，客人凭什么回来？周师傅，您说怎么改，我都听。第一，预制料全扔；第二，菜单砍掉70%；第三，老汤重新调；第四，菜不达标宁可不上。这么做成本太高了，招牌塌了，成本更高。照周师傅说的办。沈老板，80%股份，您确定？御膳楼有牌子，有店面，有老员工，可没有周师傅这样的长伙人，他只是个空壳。周师傅占80%，我只留20%，负责经营和品牌。我唯一的要求是保住御膳楼这3个字。沈老爷子的牌子不能这么断了。从今天起，御膳楼重新开火。周师傅，谢谢您。明天闭店，后厨重整。爸刚接手就闭店，造没理损，开门就是砸招牌。程杰，出事了。又怎么了？听说周师傅去了御膳楼。谁传出去的？现在大家都知道，金鼎以前靠的是你二叔。放屁！金鼎是我的。爸，您真打算从这里重新开始？明日起，御膳楼闭店3天，重整开业。老板，这老店真能重新开起来吗？现在谁还吃老字号？大家都去网红店了。别乱说，周师傅在后厨。开酒楼靠的不是热闹，是口碑。从今天起，御膳楼只做3类宴席：寿宴、家宴、私宴，别的花里胡哨一律不接。爸，这样会不会太保守？你想快赚，外面大把馆子，我要的是招牌，不是热闹。周师傅说怎么改就怎么改。老汤提前3天关先练，菜品不合格宁可不上桌。秦老，听说周师傅在这儿，我就来了。金鼎那边的菜我昨晚吃过了，少了点魂。秦老，您来的正好。下个月我老友顾延洲母亲80大寿，想请您掌勺，您接不接？这第一单就这么大？周师傅的手艺值这个价。接，但有条件。您说。食材我亲自定，后厨我亲自管，做不好我宁可不接。好，就冲您这句话，我信您。程杰，做好了。秦老去了御膳楼，而且顾会长那边好像也在考虑换地方。不可能，御膳楼都快倒了，谁会去那种破地方？问题是，大家都知道周怀山去了御膳楼，现在都在说金鼎以前是靠他撑。胡说八道！没有我投钱，哪来的金鼎？可如果没有周怀山，金鼎的菜昨晚就翻车了。爸，第一单就这么重要，能不能稳住？第一单不是看赚多少，是看别人信不信你。周师傅，顾家寿宴要是成了，御膳楼就活了。那就让他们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国宴手艺。二叔，你真要跟我抢客户？周师傅，出事了！网上有人说我们御膳楼快倒闭，用的都是不新鲜食材。肯定是周成杰干的。顾家人已经有人在问了，这第一单要是黄了，咱们御膳楼就完了。慌什么？年轻时在京城吃过。妈，您觉得怎么样？好，这才是老手艺的味道。
这可比金鼎那次强太多了。金鼎现在没周氏，味道差远了。周师傅，今天这桌寿宴，我母亲很满意。以后顾家的家宴，只认御膳楼。老太太吃得高兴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周师傅，预约报了，寿宴、家宴、商务宴全都要订。爸，预约已经排到2个月后了。御膳楼活了！别高兴，客人越多越不能乱。我明白，招牌刚立起来，不能砸。从今天起，御膳楼每天限桌，做不精的不接。一群蠢货，不就是几道老菜吗？程杰，商会那边刚打电话来，他们说明年的宴请合作要重什么？他们想去御膳楼考察。二叔，你真要断我的财路？爸，今天这一仗咱们赢了。才刚开始，御膳楼活了，金鼎就该荒了。周总，这是明年宴请合作的解约通知。解约？我们合作了3年，你说解就解？金鼎最近菜品不稳定，商会宴请不能冒这个风险。是不是御膳楼给你们开了更低价？御膳楼比你们贵30%，商会解约了，他们要去御膳庄。我知道。要不先请二叔回来，现在不是赌气的时候。请他？他正等我低头呢。有事儿？二叔，闹够了就回来，我涨你到1万1个月。1万，这待遇叫我笑了。我不回去。二叔别太过分，你是我给机会的，去御膳楼就是作对。我没作对，我只是不给你干了。周师傅，商会那边确定了，明年宴请合同签给我们，预付款300万，他们接受现桌和菜单由后厨定的条件。钱到账前不算数。明远，合同你负责核对管理。沈总，预付款到账了。御膳楼真的活了。爸，我们做到了。钱是做招牌的，不是显摆的。商会300万预付款已打给御膳楼了。300万？这笔钱过去是我们的。周怀山，你真以为离开金鼎就能翻身？备车，我亲自去找他。老二呢？让他出来。大哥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我来请我二叔回去上班。我说过，不回去了。程杰是你亲侄子，他酒楼现在遇到难处，你这个二叔不能见死不救。他当初给我8000分红，你怎么没说我是他亲二叔？一家人别总计较钱。二叔，那事儿是我考虑不周，我给你涨到1万5个月，你先回来稳住后厨。1万5，你当初答应的是30%利润。你的诚意就是骗我爸1年，然后1万5再骗一次。周明远，一个被裁员的有资格跟我谈生意？御膳楼聘任数，从今天起，我是御膳楼总经理。总经理，商会年度宴请合同预付300万，爸现在不用你那1万5。这是我的客户，客户不是你的，是姓蔡的人。老二，话不能这么说，没有程杰，你哪有机会出山？他当初跪着求我的时候，你也在场。他说给我30%利润，你也听见。年底他只给我8000，你说公道话了吗？一家人别老计较钱，他赚钱谈规矩，出事谈亲情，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儿？他是你堂哥，你骂我爸是老东西，忘了他是你二叔吗？我还有事儿。话说到这儿，金鼎我不会回。二叔，你真要把事情做绝？做绝的人不是我。老二，你走了就别认我这大哥了。大哥，你真当我弟弟就不会带他来逼我？二叔，你别以为御膳楼能长久。程杰，厨子最怕火候过，人也是。各位，预约已满，请登记下个月位置。下个月？
请问您有预约吗？滚开！我找周怀山。下个月外宾接待，菜由周师傅定。您放心，周师傅已准备菜单。顾总，您怎能把外宾交给御膳楼？周总，金鼎菜品我不敢用。周师傅不是你的员工了。他不是我的员工，他是我二叔。周成杰，说话放尊重点。哟，周总经理，我没靠骗亲叔叔发财，我二叔撑不了多久，你别把他捧得太高。你不懂，他是御膳楼的大股东。你来干什么？你在我金鼎学的客户，转身来当御膳楼老板。我做菜一辈子，不是你金鼎才会的。要不是我请你出山，你还在家带孩子。我也没忘你怎么赶我走。你要吃饭，欢迎；来闹事，御膳楼不欢迎。我只想过自己的日子。二叔，你非要跟我作对。我只是过自己的日子。你要是不回金鼎，我就让御膳楼开不下去。你可以试试。他是我二叔，没有我，他哪有机会重新出山？你们御膳楼就是捡了我金鼎不要的人。周总，你这句话暴露了你的眼界。顾总，这是我们家的事儿，您没必要插手。周总，你说周师傅是你金鼎不要的人，可据我了解，是你用8000块分红羞辱他，他才离开的。8000块，国宴大师一年就拿这么点钱，这不就是欺负人吗？你懂什么？酒楼是我的，利润凭什么分给他？当初你跪着求我爸，说给30%利润，现在连账都不认，还好意思来闹？周成杰，嘴巴放干净点。怎么戳到痛处了？周总，我原本还想给金鼎点体面，既然你今天把事情闹到这里，我要把话说明白。商会取消金鼎合作，不是周师傅翘单，而是因金鼎菜联翻车，服务混乱，后厨失控。说得对，金鼎老板这格局，难怪留不住人才。二叔，你就这么看着我受外人羞辱？你当众羞辱我时，可没问我是你二叔。请周总出去，不要影响客人用餐。又怎么了？周总，不好了，明天外企商务宴我真做不了，现在要是应接，肯定出事儿。你敢撂挑子？不是我不干，是我不想背锅，我辞职了。不行，这鱼汤压不住腥味儿。外企宴席已经开席，主菜快不上了，客人要发火。菜呢？为什么还不上？周总，这菜单复杂，以前都是周老把关，我做不了。别提他，你们拿工资就该干活。This smells bad。周总，这汤腥成这样，怎么喝 ？This is unacceptable。各位不好意思，后厨小失误，我马上让他们重做。小失误？这是商务宴，不是路边摊。高端酒楼就这水平？以前说接待商讯会，结果全是翻车菜。外企不许拍，删了！你菜都敢上，还怕别人拍？金鼎宴府存在多项严重食品安全隐患，即日起责令停业整顿。这我们整改合格前不得营业。周总，网络舆论已经压不住了，各大平台都在发酵。周总，刚刚接到法务通知，违约金800万。800万！我说过多少次要防着二叔，你就是不听。现在好了，金鼎完了。这就是以前很火的金鼎，老厨神走了后，金鼎就不行了。您好，这里是 XX 银行，您的婚姻取消通知已收到，请于3日内缴纳违约金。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去求你二叔。好。周师傅，外宾已经到了，今晚这桌宴，顾总说不能有半点差错。爸，今晚全程餐饮圈都盯着，要是出问题，之前口碑就完了。做菜最怕心乱，心一乱火就乱。记住，今晚不是炫技，是让客人吃懂中国味道。明白。
春宴龙井虾仁，火要轻；夏宴和风桂鱼，鱼肉不能老；秋宴蟹粉狮子头，汤必须清；冬宴开水白菜，我亲自来。开水白菜看着简单，真有那么难？越简单的菜越藏不住功夫。还差半口鲜。Very 和风贵的 It tastes like summer. 肉香蟹鲜，汤清火候至关重要。Warm, rich, beautiful. This is just cabbage soup. This is not soup, this is art. Thank you. I tasted China tonight. 他说今晚吃到了真正的中国味道。顾总决定，今后重要宴请优先交由御膳楼。年度合作意向书。我是周成杰，让我进去！无关人员请离开，相关手续走法律程序。再少会儿他请。完了，全完了。预约已经排到半年后了。爸，您火了。周怀山，火的是菜，不是我。这是我的酒楼，你们凭什么不让我进去？金鼎宴府已经依法查封，周先生，请你配合。周总，别抢着躲，欠我们的货款，今天必须给个说法。还有违约金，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着呢。给我几天时间，我一定能翻身。你拿什么翻？后厨没人，客户跑光，店也封了。你干什么？离婚协议我已经让律师拟好了。你现在跟我离婚？不然呢？跟你一起还债吗？当初我赚钱的时候你怎么不走？现在我出事了你就跑？你赚钱是靠你二叔的手艺，你破产是靠你自己的蠢。闭嘴！要不是周怀山抢我客户，我会这样吗？客户是你自己丢的，人也是你自己逼走的。程杰，怎么会这样？酒楼真被封了！爸，只有二叔能救我，你去求他，你让他回来，只要他帮我重新开业，我还能翻身。你当初要是对你二叔好点，哪会到今天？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你是他大哥，他必须听你的。我去找他。周师傅，顾总介绍的几个客户都定了，御膳楼下半年的宴席基本排满了。爸，我建议继续限桌，不盲目扩张，先把口碑稳住。对，招牌不是一天砸的，也不是一天立的。周师傅，外面有位周国边先生，说是您大哥。老二，你这店真做起来了。有事就说吧。程杰的金鼎被封了，债主也堵上门，他现在真是走投无路了。你再帮他一次吧，毕竟是你大伯又是这句话。他骗我爸的时候也是亲侄子，现在破产了还是亲侄子。明远，大人说话你少插嘴。明远说的没错，大哥，当初程杰求我出山，说给我30%利润，你在场。年底他给我8000，你也知道，他骂我老东西，骂明远废物，你也让我别计较，说他是孩子。老二，是大哥不对，我替他给你赔不是。大哥，你不用这样，我不恨你们。那你愿意帮程杰了？不恨不代表还会帮。老二，他真要完了，金鼎一倒，他这辈子就毁了。一通倒的是他自己把手艺人当工具，把承诺当废话，把客户当傻子。我们现在御膳楼订单排满，我爸每天从早忙到晚，他没义务放下自己的事业去救一个白眼狼。沈老板，你帮着劝劝，一家人哪有隔夜仇？周先生，御膳楼当初也快倒了，是周师傅救了这里，我们懂得感恩，所以御膳楼活了。金鼎不懂，所以倒了。二叔，你真要见死不救？这里不欢迎你。是故意的，你故意抢我客户，故意看我破产。程杰，到现在你还不觉得自己错了？我没错，那些客户本来都是我的，御膳楼现在的一切本来都应该是我的。客户不是谁的，谁能把菜做好，谁把人做好，客户就信谁。周怀山，你会后悔的。我已经后悔过一次，不会有第二次。周总，别躲了，该还钱了。明远，通知后厨，今晚的汤不能误。周师傅，御膳楼现在一桌难求，听说估值已经过亿，您还会亲自下厨吗？厨子不进厨房还算什么厨子？有人说您是靠一双手把快倒闭的老字号救成了国宴馆，您觉得自己赢了吗？我不是赢了谁，我是没让这门手艺输。爷爷，我是不是没天赋？这豆腐怎么老断？刀太急，心也急。我想快点学像您一样厉害。手艺不是抢来的，
是一刀一刀磨出来的。成了。记住，刀要稳，火要准，心要正。菜是做给人吃的，先得把人做好。先生，请问有预约吗？我找周怀山，我是他侄子。不好意思，没有预约不能进。以前他在我店里，我嫌他碍眼，现在我连见他一面都要预约了。爸，开业宴准备好了。周师傅，外面都等着您说两句。我一个厨子不会说漂亮话。爷爷，那您就说厨房里的话。玉山楼能走到今天，不是因为我一个人，是因为这口灶还有人愿意守。以后你们记住，菜可以创新，但良心不能变；手艺可以传下去，人品不能丢。记住了，周师傅。这味道传下去了。